第946集，正所谓几家欢喜几家愁，圣韵公主府上的淳于轩乐得晌午多吃了两碗饭，可转看罗安公主府这头，任秋燕已经气得喝了两坛子酒，这两坛子酒彻底把她给喝蒙圈了，于是撸起袖子就要冲到圣韵公主府去找淳于轩干架，下人们是拦了又拦，最后没拦住，到底还是让她给冲了出去。而彼时罗安公主淳于焕与驸马任勇则是到了孟府去做客。罗安公主是来看望孟夫人的，也是来看白鹤染的，因为昨天听她女儿说在望凤楼看到了姨父和表弟，听说了孟叔和尸身已经找到并且下葬一事，还听说孟夫人把一个陌生的姑娘认成了女儿，接到府里当大小姐给宠着。其实任秋燕当时就是感慨一下，对姨母来说这也是桩好事，至少今后岁月里不用总是想着女儿已经死去，不用一直陷在悲伤里头出不来。但罗安公主不放心，一来想再打听打听舒和的事，二来也是不放心那个被新领进门来的女儿，生怕是个什么坏人利用了孟夫人的病和善良，怕给孟家带来灾祸。于是两口子早膳用完了就出府，坐着马车往孟府来了。孟夫人很高兴看到淳于焕过来，他们两个是表姐妹，孟夫人管淳于焕的母亲，也就是宫里那位贵太妃叫姑母，两人从小就是一块长大的，关系十分亲厚，连带着到了小一辈上，孟叔和孟叔玉姐弟二人也跟任秋燕十分亲厚。在京城凤翔，人人皆知罗安公主府跟孟府的关系很好，却也人人皆知罗安公主的驸马任勇是个胆小怕事之人，与罗安公主的性格那是一点都不相符。罗安公主是那种胆大心细之人，任勇却是那种胆小心细之人，家里遇着个什么事儿，都是两个人一起发现端倪，然后一起分析，最后却只有罗安公主一个嗷嗷往上冲，驸马在后头缩着，也不知道当年这俩人是怎么凑到一块儿去的。京中人们只要一说起这个事儿来就人人唏嘘。这不，马车都停到了孟府门前了，任勇还在劝他叫夫人。要不咱们回吧，孟家不知道是惹上了什么人，能把一个大姑娘活活给砍了头，这得是多大的仇啊，咱们最好别往上沾。那一家仇家觉得咱们跟孟家走得近了，因而把咱们也记恨上了，那岂不是太冤了？淳于焕一听这话就来气，磨磨唧唧说了一道了，你害怕你就回去，我自己去看英妹。你去跟我们一起去有什么区别呀，人家都会把账算在我们人府的头上。那是罗安公主府，不是你们人府。淳于焕也急了眼，任勇我告诉你，你要是决定当一辈子缩头乌龟，咱们两个就和离，我可不想跟着你一辈子都抬不起头来。你要是不想和离，那就把胸膛给我好好的挺直了，别一天到晚跟个三孙子似的，简直丢我的脸。孟家出事你就怕了，就想躲，不图你去帮舒和报仇，也不求你给孟家撑腰做主，当然你也做不了那个主，现在就让你来关怀一下慰问一下，怎么的你都不敢？你那个胆子是不是还没有松子儿大呀？你现在如此对亲眷，那万一将来咱们府上有难，是不是也想看看什么叫做众叛亲离？到时候一个上门问候的人都没有，你心里好受吗？你不怕被人戳脊梁骨吗？不怕。任勇答的可是痛快。戳脊梁骨算什么，跟命比起来什么都不算。还有焕妹，你不能用咱们家打这个比方，这不吉利啊。你是罗安公主，谁敢动咱们家分毫啊？谁敢？哼，我母亲也是英妹的亲姑母，外人也觉得没有人敢动孟府分毫，可事实上呢？淳于焕的话没有再往下说，任勇这样的想法他以前也是有的，想着自己的母亲是抚养国君长大的贵太妃，国君就是对他也十分的亲厚，一口一个皇姐的叫着。可是自从十几年前那一场宫变之后，他就愈发的觉得那位皇帝太过阴森，以至于有很长一段时日他都刻意避着对方，一步都不想靠近。孟家的事也不怎么的，他总是会往国君身上去想。
但愿是他想错了。还愣着干什么？下车！淳于焕狠狠地踹了任勇一脚，自己率先站起来走下马车，由迎出府门来的管家领着往府里去了。公主和驸马入府时，白赫染这边才刚醒，孟夫人还是坐在床榻边守着他醒来，没来得及与他一起用早膳呢，便听说表姐和表姐夫来了，他只得匆匆离开了这小院去待客了。白赫然起身时，孟夫人在榻沿上坐着的温度都还没退。白惊鸿走了过来同他说，看来这孟夫人对孟小姐是真的好，坐在这里瞅着你就跟瞅眼珠似的，一下都不带错开眼神的，就是可惜了那孟小姐小小年纪就……算了，不说这个，你是怎么着，再睡一会儿还是起了？昨回来的晚，要我说你就再睡一会儿，那个来的罗安公主你也不认识，没必要多见这一面。白鹤眼没吱声，还是在想着昨晚夜探皇宫的事情，那位秦阳公子的琴声这一夜就总在他脑子里盘旋着，以至于他虽是睡了几个时辰的觉，可那种感觉就好像是在宫院的墙根底下站了几个时辰似的，一直在听那人弹琴，一直在看那人的长相。他忽然开口问白惊鸿，你说这世上除了易容术之外，还有没有其他的变脸术，能让一个人变成另一个人的样子，且完完全全看不出是经过易容之类的？白惊鸿听得直懵，别说其他的方法，就是这易容术我也是被从皇宫里拐出来之后才见识过的，哪里还能知道更多。怎么了？你怎么突然问起这个来？他摇摇头下了地，就是昨晚在宫里看到那位秦阳公子，总觉得他弹琴的感觉跟四殿下很像，我起初以为那就是四殿下，可看到的却是一张陌生的脸，剑影说没有易容的痕迹，那就说明那是那个人的本来样貌，便不是四殿下了。他轻轻叹息，那人应该去哪里找？门外安兰的声音扬了起来，小姐起了吗？夫人说小姐若是起了就到前厅去，罗安公主和驸马爷来了，想要见见小姐呢。白赫然应了声，知道了，我梳洗一下就过去。白惊鸿赶紧帮着他梳洗，安兰那头也把早膳端了上来，摆桌的时候就说，夫人派来的人说小姐一定要用了早膳再过去，万不可饿着肚子，早膳不用对身子不好。见他应了，安兰便退了出去，白惊鸿帮他梳了个头，也知下人不会不敲门就进来，便坐下与他一起用早膳，同时也小声与他说，罗安公主是贵太妃的亲女儿，脾气很不好，但心眼却是不错的，她是国君的皇姐，两人都是养在贵太妃身边，国君待这个姐姐很是照顾，此番她过来要见你却不知是几个意思，一会儿你得自己去，我曾与罗安公主打过照面，实在是怕他把我给认出来，不过我心里也急，总是这样闷在屋子里哪也不去，你说我这一趟到底是干什么来了？白鹤染吃了口肉饼，端起碗直接往嘴里倒粥，白惊鸿就说他，快放下，女孩子家家的你就不能用勺子吃吗？将来你跟十殿下成了婚，再将来十殿下继承皇位，你可就是皇后，哪有皇后捧着碗喝粥的，让人瞧了会笑话你的。他就笑了，照你这么说，到时候我都当皇后了，谁敢笑话我？大家嘴上不敢笑，心里还是笑的，快放下，听我的没错。他也不狡辩，乖乖地把碗给放下，有个姐姐管着也挺好的，这是真心话。如果我刚回府时你便如此，如今便也不是这般景象。罢了，都是过去的事。他从随身的锦袋里拿出了一只小瓷瓶来，搁在桌上，推到白惊鸿面前。给你的，我答应过你的那种药，里面只有一枚，你服下之后大约一个时辰，胎儿便会自动滑落，你不会感觉到太强烈的腹痛，就跟来月信时一样处理即可，白天你就在屋里休息，我会跟安兰说你的月信到了，
身子不舒服，让他熬碗糖水给你。但其实这些都没有什么用，心理安慰罢了。我的药没有副作用，放心吃。白晶红的脸色有些泛白，伸出去拿那瓷瓶的手也有些哆嗦，但他还是把那只小瓶子拿了起来，握在手里，然后打开瓶塞，想都没想就将里面那枚药丸吞了下去。吃饭。他端起碗，重新将筷子拿起，好像什么都没发生过一般。白鹤染轻叹了声，伸手去拍了拍他，把碗里最后一口粥喝了下去。之所以一直拖着没给你用这个药，是因为我私心里不是太想你参与到这个事情当中来，便想着用这个孩子拖上一拖。可你既然问了，那我就也不能再继续装傻。你执意要报这个仇，我也不好再拦着你。最近倒是有一个机会，我说与你听听。白鹤然所言的机会，便是那贵太妃的寿宴。他对白晶红说，我会教你唱一首歌，保证这世间从未有人听过，不一定人人爱听，但能图个新鲜。还会为你画一种妆面，不一定人人觉得好看，但绝对会叫人眼前一亮。一歌一妆，定叫人耳目一新，国君必会注意到你。我再给你身上涂一种药，让他见了你后便激动难耐，多年不治之隐疾一息而愈，从此你便会得他专宠。但与此同时，也给他下了一种无解的毒药。白晶红听得心颤。他的隐疾还能治？白鹤然点头。只要我想，没有什么是不能治的，但只靠一种药也不能够真正的治愈，不过是在黑夜彻底降临之前给他最后一丝曙光，算是最后的狂欢吧。很快他就会开始衰老，头发开始变白，皮肤开始松弛，身形开始佝偻，甚至腿脚也开始不利索，但人却死不了。他看着白晶红，作恶多端之人一刀捅死他实在是太便宜他了，你觉得呢？白晶红激动得直打哆嗦。就照你说的办，他是一个极度骄傲又自负的人，那个隐疾已经极度让他濒临崩溃，若再摊上个极度衰老的病，一定疯掉。放心，不能疯。他勾起唇角。怎么可以疯掉呢？必须清清楚楚明明白白地让他活着，活到眼看着自己老死，这出戏才叫精彩。那孟家人的仇呢？白晶红问他。孟家人的仇如何去报？你觉得孟家真的有能力报仇吗？他摇摇头。之所以让你动手，是因为我知道孟家根本就没有报仇的能力，总不能让孟淑玉拿着把刀去刺杀国君。看吧，实在到最后老得快要不行了的时候，让孟家人补上几刀也算过瘾。至于国君死了之后，那便是我与十殿下的事。大姐姐，你得保重自己，到时候我会接你出宫，你一定得跟着我一起走。各位听友，我是主播明灵，这次我的角色是白家老太太，感谢各位的收听和支持，老身在此谢过了。